大家介绍这种药材，可能这种药材遍布世界各地都有，因为这种东西长得，它的生命力太顽强了，而且可能很多人也认识。那今天我特意来了我们这边电站，因为之前在这里发现了有不少，我们今天去看一下。因为这种药材呢，它是一种无色、无味、无果、无叶，而且就是一条直线那样的。走吧，去看。来，这个就是我今天要介绍的药材来的。这个这样一看，很多人都认识吧？这个我们当地叫节节草来的，别名也叫节节草。或许你们那边有人叫土木贼吧，是不是？那这里长了有一些，不过这些都老了，都现在才抽出一些新嫩枝来的。这个就是我今天主要介绍的了。这个植物我觉得很有特别之处的。为什么这么说？因为这种植物你们看，现在它这种嫩的时候一般是一条直线的往上长，而且呢，这种植物它的身上就是每一节都是独立的，这里一节，这里一节，这里一节都是分开来的，都是独立的。而且这种植物它的生命力特别顽强，就一般这种植物都是长在小溪边啊、河边啊、海边啊，或者是水田边，就是喜欢湿地一样的，这种地方是最常见的。我觉得应该很多地方都会有这种药材。好啦。刚刚因为里面那个鸡声太吵了，我怕你们听不见，所以我特意拿出来这里安静的地方跟你们说一下这种药材。这个药材想必很多人都认识，因为这种植物它的生命力特别顽强，特别喜欢长在那个湿地，水田间啊，或者是我们的小溪边啊，那些地方都会长这些东西，就喜欢潮湿的地方。那这个东西它的药用价值还是挺多的。就像我一般的话，我会拿来，就比如说我平时感冒了，伤风感冒嘛，或者是喉咙痛、咽喉肿痛，我都会拿这种草药来，去降火、解毒，然后就是指那个就消炎吧，这么说。另外还听说这种草药还有一些心血管那些疾病就可以治。另外还有呢，就比如说那个痔疮，就止血或者是脱肛都可以。总之就是有消炎的作用。至于你们如果感兴趣的话，这个在网上也可以搜寻得到，叫节节草，作用很多。我只介绍了我用过的，好吧？这个植物摸起来就像我们的竹子一样，有点粗糙的感觉，但是又不会割人，毛毛躁躁的。这种东西一般在割回去呢，可以拿回去晒干了，然后保留下来，等你们以后想要用到的时候，就可以拿出来煲水喝。我一般都是这么做的，我都会先割好了，然后拿去晒了，等我需要了，我就把它拿出来。另外呢，它也是不会结果，不会开花，也没有叶子，它就是这样子的，就这样子的了。最多的时候，老的时候呢，它会在周边长一些多余的枝干。好啦，刚刚我分享了这种药材呢，是我平时用的那个效果。至于其他效果，你们可以尝试一下，或者说你们一般拿这种药材，都一般用什么疗效多一点，可以分享一下。我这边的话就是消炎、解毒、降火，治咽喉肿痛、伤风感冒这些作用。好啦，这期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。这种药材也是一些农村里特别好找的植物，